那把老公惹生气了。宋远池，宋远池，你等等我，你别走那么快，我错了还不行吗？宋远池，我奖励你一个抱抱，行不行？老公，我错了。你再叫一遍。老公，我以后都听你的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哎，看在你叫老公的份上，行吧，我就原谅你吧。走吧。